放猪的坐月子中心，月子中心。OK，你把它开了。哦，这有够刚哎，够刚，够刚，够起来很扎实感。哎，好了，猪肉买好了，下去买青菜。没有啦。我基本发现大概可以到130公斤。130公斤。哎，这么重？我要死了！看我看，看我看。本节目由娘家益生菌强效版 Plus 冠名赞助播出。